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Lisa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我的线上瑜伽和皮拉提斯教室已经开幕了哟。我们第一次的深度练习是此思堂经络音瑜伽，它会是一个完整的脉络，让你了解经络音瑜伽的走向，以及我们在练习当中会调节我们的呼吸以及冥想，让你可以释放你体内的晦气，进而增进你的身体健康以及你的精气神。如果你对这样子的课程有兴趣的话，请到我的网站上去进行深度的学习。我会把网站的链接放在下方的叙述栏当中。接下来呢，也会有其他的冥想课程以及工作坊和挑战。如果你对于这样子的内容有兴趣的话，也欢迎你订阅我的电子报。只要你是我电子报的订户的话，所有的新课程推出，你都可以享有9折的优惠。在这边也希望大家可以追踪我的 IG，我的 IG 会记录我在波兰的生活以及教学的状态。那如果你对这样的内容有兴趣的话，欢迎你去追踪一下。我们今天要来练习流上瑜伽，我们会注重在我们的臀部平衡还有髋部的练习。如果你平常就有使用瑜伽砖习惯的朋友们，可以把瑜伽砖准备好。那准备好之后，就让我们开始今天的流畅瑜伽练习。首先，我们先来到金刚坐姿。我们让你的脚跟可以坐在你的坐骨下方。如果你的脚跟没有办法坐在坐骨下方的话，请在你的坐骨下方放上瑜伽砖。我们先要给我们的手腕做一个暖身，因为我们待会用到我们很多手腕的力量，所以请跟着我一起让你的五指张开，再闭紧，五指张开，再闭紧，张开，闭紧，张开，闭紧，很好。我们让你的手甩一甩，让你的指尖朝向自己，然后手背对手背，我们由内往外画圆。如果待会在练习的过程有手腕不舒服的话，就随时回到这个地方来练习。好，我们换边。好，我们再一次甩一甩，我们让你的肩膀由前往后绕圆，整只手臂一起动会比较容易绕圆，然后再由后往前绕圆。很好，没有问题之后呢，我们就来到我们的四足跪姿。我们让你的五指张开，确保你的虎口还有掌根以及你的指尖都在地板上，手腕、手肘、肩膀可以连成一直线，膝盖在骨盆的正下方，双脚打开与骨盆同宽。我们在这边进行猫牛伸展，我们深吸气来到牛，让你的尾骨上提，视线看向前方。吐气来到猫，慢慢的手推地板，但不要耸肩，肚子收，眼睛看向你的肚子。我们再一次深吸气来到牛，吐气来到猫。再慢慢的深吸，感觉你的脊椎一节一节的打开。深吐，好，让你的身体来到中心线的位置。我们接下来要让你的右脚往后指尖点地。我们让你的右脚指尖点地之后呢，稍微让你的脚踝暖和一下。我们让你的重心往前带。然后脚跟往下踩，很好。好，我们停留在这里，来到中心线的位置，尽量让你的脚跟是在你的脚趾头正上方。好，我们慢慢让你的核心稳固，所以肚子收，尾骨微微的往内卷，慢慢让你的右脚抬起来，与你的身体同高，再慢慢的右脚点地，再一次。右脚点地，很好，你的上半身都没有动哦，所以这是需要非常稳定的核心，再加上你其他肌群的配合，所以我们腰没有呈现一个弧线或者是弯曲的角度，就在这里提醒你的骨
的腿，然后再往下，很好，最后两个，最后一个，很好。接下来让你的左脚往后跨，右脚脚掌踩下来，右手举高朝向天花板，慢慢的让你的右手贴耳朵。下手推，想象你的侧身打开更多，停留在这里。慢慢再让你的手拉回来，保持好你核心的稳定。我们要让你的右脚提起来，很好，右脚尖 point。我们再一次右脚往下，一、二，上半身保持稳定，三、四。五，很好，脚提起来之后，膝盖弯，右手来找你的脚，脚背推你的手掌心，然后让你的肩膀打开来，微微的后弯停留。很好，我们接下来让你的脚趾头点地，我们要让你的身体离开，左手离开，所以脚掌踩好之后，慢慢来到你的指尖。再让你的身体提起来，让你的脚掌踩在地板上，脚趾头朝前。你们现在看不到我没有关系，等一下我会做另外一边。好，让你的双手打开来，我们深吸一口气，吐气，右手下，左手上。可以的话，骨盆稍微往前推一点点，但是肩膀不要耸肩，停留在这里。好，我们接下来让你的手在你的头后方十指交扣。再一次深吸一口气，吐气，往侧边倒更多。想象后面有一道墙，你的臀跟肩是倚着这个墙做这件事。很好，慢慢将你的手解开，回到 T 字部位，再让你的手放下来。我们让你的身体往前带，往前带，停留在这里。让你的肩膀在你的骨盆正下方，我们要继续训练我们的臀部。你在这里的同时呢，脚趾头点地，我们慢慢要提起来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，很好，我知道有点辛苦，好，慢慢再让你的身体带到前方的垫子上。好，让你的右脚收回来，再一次坐回到金刚坐姿，让你的手甩一甩，手甩一甩，好，臀部会很有感觉。手甩一甩，好，我们让你的双手十指交扣，深吸一口气，双手举高，掌心翻上天花板，吐气的时候往前推，拱背，很好，再一次深吸气往天花板，视线看向天花板。助气往前推，最后一个吸气，吐气，很好。再让你的双手解开来，让你的身体后方十指交扣，深吸一口气，吐气，手球远离你的身体，胸口看上天花板，但头没有掉，只是看上天花板而已。很好，慢慢将你的身体解开。好，我们要来到另一边喽。如果你的手腕很不舒服的话，可以做我们刚刚的练习，由内往外，由外往内 然后再甩一甩。好，我们要来做另外一边，再次回到你的四足跪姿。我们让你的左脚指尖点地，停留，上半身稳定，核心稳定。肚子内收，尾骨稍微的往内卷。我们让你的脚趾头点地，我们先暖和一下我们的脚踝，让你的重心往前带，再往后，脚跟要踩下来，再一次往前，往后，往前，往后，很好。我们来到中心线的位置，慢慢的肚子收，尾骨卷进来，深吸一口气，吐气，让你的脚离开。很好，再慢慢的指尖点地，再一次，很好，脚放下，
提起来很好，上半身都要稳定哦。所以你的核心都一直在用力，其他肌群也在做辅助的工作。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很好，你的下臀也会酸。好，我们慢慢让你的右脚往侧边打开，左脚的脚跟踩下来，让你的左手举高朝向天花板，停留在这里。再慢慢将你的左手贴耳朵，下手臂推，感觉你的身体延展更多。再让你的手来到天花板。接下来我们要让你的左脚尖 point，慢慢深吸一口气，吐气，上一，核心稳定，二，三，四，五，停留之后呢，膝盖弯，左手要去找你的脚掌，找到的话，脚背推你的掌心，来到后弯，停留在这里。三、二、一，很好。再慢慢让你的手解开，手解开，脚掌贴地之后，让你的重心慢慢转移，来到你的指尖，再慢慢的提起来。很好，哦，有点辛苦，加油。我们深吸一口气，吐气，左手下，右手上，右手贴耳朵，手往前。往侧边延伸，停留在这里。三、二、一，很好。再让你的身体解开，我们让你的重心往前带，掌心贴地，让你的手腕在肩膀的正下方，你的背与地板平行。我们要继续训练我们的臀部喽。好，让你的核心收尾骨微微的往内卷。深吸一口气，吐气，下，这个动作比较难。四、五、六，最后一个，七，哎，很好，再慢慢让你的身体往前带，往前带，让你的脚收回来，再一次坐在你的脚跟上，让你的手腕稍微放松一下。好，一样，指尖朝内，由内往外画圆，再换边。很好，让你的双手再一次放松一下，我们让你的双手往前带，来到我们第一个下犬式。好，我们在下犬式的话呢，可以膝盖微弯，肚子贴大腿，让你的上半身先打直，停留在这里，保持你的呼吸。我们在这里做几个深吸深吐。启动你的乌加以呼吸，很好。接下来试着让你的双脚脚跟稍微踩下来一点点，踩不到没有关系。我们先让你的左脚脚跟踩下来，右脚踢高朝向天花板，右脚在空中屈膝，停留在这里。然后接下来让你的右脚跨过你的左脚，来到左侧的位置。我们让你的重心稍微往前，再往后，再一次往前，再往后，最后一个往前，再往后，很好。停留在这里之后呢，让你的右脚脚踝来到你的左膝盖上方，左脚尖边，接下来左膝盖弯曲，来到鸽式的下犬式，停留在这里。三、二、一，很好。再一次，让你的脚伸直之后，右脚踢高朝向天花板，
视线带到两手中间，右脚往前跨，两手中间，让你的后脚膝盖跪地，上半身慢慢的提起来，记住你的前脚膝盖跟你的脚踝要连成一直线，再慢慢让你的上半身提起来，提起来，骨盆没有掉，骨盆要跟着提起来。我们深吸一口气，吐气之后呢，右手下，左手稍微的侧弯，停留，很好，慢慢的让你的身体拉回来，双手合掌来到你的胸前，深吸气背拉长，吐气的时候，身体扭转向右侧，右。左手肘在你的右膝盖外侧，手推，然后让你的胸口远离你的大腿，很好，停留在这里。好，我们慢慢让你的双手来到前方的地板，我们让你的后脚膝盖弯，右手由前往后画一个大圆，抓住你的后脚。抓到的同学呢，让你的骨盆往下放更多，身体慢慢的扭转开来，停留在这里。很好，让你的手解开，回到前方的地板上，后脚趾头踮，让你的重心稍微调整好。我们要站起来喽！我们深吸一口气，吐气，来到高弓箭步。我们再一次深吸气，吐气，稍微微微的往下沉，停留在这里。好，我们接下来要让你的重心往前带，你可以让你的双手来到你的骨盆的位置。重心往前带之后，一步到位，让你的左脚屈膝来到空中。好，让你的左脚踩进来大腿内侧。如果不稳的话，就稍微扶一下。好，大腿内侧，脚掌用力踩进去，停留在这里，竖式。停留，停留。三、二、一，很好，将你的脚解开，重心往前带，让你的后脚来到英雄三，你可以继续守在 prayer 的位置，停留在这里。四、三、二。一，很好，我们脚要落地了，但是非常的轻，像羽毛一样落地。再一次高弓箭步，很好，有没有流汗？我已经流汗了。好，我们让你的重心稍微往前带，双手在背后十指交扣，深吸一口气，吐气，让你的肩膀往下滑。视线看向天花板，很好。慢慢让你的手解开，手解开。我们让你的双手来到英雄二，停留在英雄二，确保你的骨盆往下沉多一点点。深吸一口气，吐气，反转英雄。吸气，双手打开，吐气，让你的手往侧边延伸。手肘在你的膝盖上方，左手贴耳朵。让你的左手往后，可以的话来抓到右大腿内侧，胸口再翻开来更多。如果再可以，同学再让你的骨盆往下沉多一点点，但是你的膝盖不要超过你的脚踝，停留在这里。很好，接下来让你的右手下，右手下。在你的右大腿内侧，我们让你的左手解开，朝向天花板。我们接下来要让你的右脚离开，
来到 Fallen Triangle，哦，有点难，我知道，没有一步到位，没关系，很好。再让你的视线看向你的垫子，双手掌心在垫子里面，我们慢慢的坐在你的右边骨盆，让你的身体提起来，提起来。再让你的重心往下，手肘贴地平流，头垂。很好，我们让你的上半身再一次提起来，再一次提起来。我们后脚尖边推到下犬式。好，我们将你的重心往前带。我们叉的浪杆往下，吸气上拳，吐气下拳。恭喜你完成一轮了，我们现在要换另外一边了，有一点辛苦，我知道。我们将你的右脚脚跟踩下来，左脚踢高朝向天花板，左脚在空中屈膝，让你的左脚往前带，跨过你的右脚，来到侧边。我们将你的重心稍微往前，再往后，再往前，再往后，最后一个往前，往后，很好。再让你的左脚提高，朝向天花板，左脚空中屈膝，视线看向两手中间，左脚带到两手中间，后脚膝盖归地，前脚。膝盖跟脚踝可以连成一直线，如果没有的话，就往前走多一点。好，我们让你的上半身慢慢的提起来，双手举高。接下来深吸一口气，吐气的时候，左手往下，右手往侧边，侧弯，保持你的稳定。慢慢将你的身体带回来，带回来，双手合掌来到你的胸前。我们深吸一口气，吐气的时候扭转，右手肘在你的左膝盖外侧，手肘推膝盖，膝盖推手肘，掌心互推，胸口远离你的大腿，顶流，四、三、二。一，很好，让你的手解开，来到前方的地板上，后脚膝盖弯，右手画一个大圆，左手抓住你的后脚，抓到的同学，骨盆往下沉多一点，胸口翻开来，朝向侧边停留在这里，四、三、二。一，很好，再让你的手带到前方，我们让你的后脚尖边稍微调整一下你的重心，我们要站起来，来到高弓箭步，在高弓箭步稍微停留一下，好，我们要将你的重心往前带喽，你可以双手来到你骨盆的位置。让你的重心往前，如果不能一步到位，就分两步，再慢慢的将你的脚提起来。好，我分了好几步，没有关系，我们目的是一样的。好，让你的右脚踩在你的左大腿内侧，我们来到竖式，双手合十带到胸前，停留在这里，四、三。二，一，很好，解开之后呢，来到英雄三，你可以继续在 prayer 的位置，脚板勾勾，身体往下，保持你的平衡跟专注力。三，二，一，我们要降落喽，
轻柔像羽毛一样降落，让你的双手打开，来到英雄二啊，差点要跌倒。我们也是不完美的啦 ，OK， 让你的双脚可以的，双脚脚跟可以连成一直线，打开之后，屁股再往下沉，坐骨再往下沉，很好。我们深吸一口气，吐气，反转英雄。深吸气，吐气，手肘在你的膝盖上方，右手贴耳朵，停留。四、三、二、一，很好。右手往后，找你的左大腿内侧，骨盆再下来多一点，胸口再翻开来多一点。三、二。一，将你的左手来到你的左脚内侧，右手朝向天花板。我们要手推肚子收，让你的左脚离开，来到 Fallen Angel， 啊，堕落的天使。视线再回到你的垫子上，慢慢让你的左手、左脚坐下来，身体扭转。哇，这是给你休息的。好，我们让你的掌心、手肘贴地。这是我早上起床的第一个练习，所以非常的辛苦。好，让你的掌心贴地之后，后脚趾头尖，身体推起来，回到下犬式。调整一下你的下犬式。我们深吸一口气，带到前方，吐气，查德拉伽，吸气，上犬，吐气，下犬。我们刚刚似乎忘了一个动作，对不对？我们忘了要把你的左脚放在你的右膝盖上方，右膝盖屈膝，来到鸽式的下犬式。现在补起来，好，我们让你的双脚再踩回，我们让你的膝盖跪地，右脚往前带，跟你的膝盖可以连成一直线之后，双脚打开，让你的坐骨坐下来。那如果你没有办法坐下来的话，在你的屁股下方夹砖。好，我们停留在这里，停留在这里，双手扶着你的膝盖，尽量让你的膝盖可以连成一直线。然后你右边的骨盆不是坐在脚跟上，尽量让它坐在地板上。我们停留在这里，深吸一口气，背拉长，吐气，微微的前弯，没有办法弯很多，没有关系。很好，让你的身体提起来，身体提起来。我们再让你的左手往侧边延伸，深吸气，吐气，深吸一口气，换边。我的左髋非常的不舒服，慢慢的回来，所以不能停留太久。好，我们让你的脚解开，让你的脚解开。让你的左脚往后，前脚往前带，它带一个90度的概念，然后再让你的身体转向前方。好，我们脚板勾勾，深吸一口气，吐气的时候往前带。深吸气，吐气。让你的身体拉回来，让你的左脚带到前方，脚掌踩下来。我们让你的左手往后，深吸一口气，右手举高，吐气的时候右手推你的左脚膝盖。让你的上半身要打直，不要驼背，要打直，停留在这里。很好，让你的手解开。我们接下来要让你的这只脚收来到单盘的位置，单盘的位置。那如果因为我最近左髋有一些问题，所以我不会硬坐。
但是如果你跟我一样左髋很不舒服的话，你可以在下方加一个瑜伽砖。那如果因为我的砖现在在别间教室，所以我没有去拿。好，我们就放在这个地方。如果离很远的话，就加一个砖。然后呢，你的脚如果没有办法收进来很多也没有关系，就有个概念，脚趾头可以稍微延展出去。好，我们停留在这里之后呢，让你的上半身提起来。好，我们让你的左手举高，往后画圆，可以的话来找你的脚，找不到没有关系。好，我现在也找不到，因为我的左髋真的很不舒服。好，如果你跟我一样左髋很不舒服的话，你可以来到就是不要单盘的位置，变成是脚掌踩在这里的位置，然后让你的身体转更多之后，再往前带，来到前弯跟扭转，停留，三。二，一，很好，然后让你的双脚解开，带到前方，让你的双脚抖一抖。好，我们让你的双脚交叉，再一次回到四足跪姿。我们换边，让你的左脚是在前方的，双脚打开，膝盖连成一直线之后，再坐下来，再坐下来，停留在这里啊。你看我左脚跟右脚差很多，最近可能太少，因为剪片的关系太少起来走动了。好，我们深吸气，让你的脊柱延伸拉长，吐气的时候身体往前带。很好，慢慢将你的上半身提起来。我们让你的右手往侧边延伸，掌心贴地，深吸气，左手举高，吐气侧弯，吸气拉回，我们直接换边，吐气倒向另一边。然后我们让你的身体拉回来，拉回来，让你的脚解开，脚解开，我们让你的右脚往后。前脚往前带，呈现一个90度的宽度，脚板勾勾，深吸一口气，背拉长，吐气的时候前弯，弯多少算多少，牛。好，我们慢慢将你的上半身提起来，让你的右脚跨过来，我们让你的右手往后。深吸气，左手举高，吐气，扭转。慢慢身体解开，我们换边。好，你看我的右脚就没有浮得这么高。好，那个身体真的不一样，而且我其实3个月前不是这样的，不知道为什么就突然变成这样了。让你的右手往后绕圆，可以的话抓住你的脚趾头。那如果抓得到的话，脚板勾勾，深吸一口气，吐气的时候，左手去找你的左脚，然后让你的胸口翻开来，侧弯加扭转，还有开髋。很好，让你的身体解开，让你的双脚往前。再一次抖一抖，放松一下。我们让你的双脚打开，与垫子同宽。我们深吸气，背拉长，吐气的时候前弯。然后你如果可以抓到你的脚板的话呢，让你的背打直，停留在这里。四、三、二、一，很好，慢慢的全部放松，手也放松，来到你的。两脚中间，这时候背是弯的，你都在放松了。好，我们让你的身体提起来。OK，以上就是我们今天的练习。每个人的身体状态真的不一样，你的早上、你的晚上、昨天跟今天都会有不同的表现。请听自己身体的声音，非常的重要，要胜过请听我的口令。像我刚刚自己也做了一些变化，不然我的髋真的会很不舒服。
好，希望你练习完之后，可以在底下留言告诉我你的感受，也别忘了到我的网站上去订阅电子报。我们下次见。